去菜市场买豆角，卖菜的阿姨都会叮嘱一句：这个豆角一定要多煮一会儿，熟透了才能吃，要不然会中毒的。出门在外的人听到后不免很暖心和感动。但是除了没有煮熟的豆角不能吃之外，还有一些食物不容忽视。一、坏了的水果不能吃。如果是磕碰或者是低温冻伤引起的坏水果，只是细胞的损伤，假若没有受到细菌的污染，是相对安全能够食用的。如果是霉变的水果，那一定不能吃。霉变的水果是因为霉菌的污染腐蚀了果子，假若食用就会引起胃肠道的紊乱，甚至危害生命。这种危害是不可逆的，如果把坏掉的部分切掉也不一定安全，霉菌会扩散到整个果实，只是我们肉眼看不见而已，以为是好的。所以遇见霉变的水果，别奉行节约是美德，还是扔了吧。二、霉变的花生不能食。花生是一种营养价值丰富的食品，特别是红衣花生、黑衣花生，还能够有一定的预防血小板低下的作用。但是当我们不小心吃到花生有苦味，或者已经霉变的花生，那还是立即吐出不能食用。这种苦味是黄曲霉毒素导致的，是一种剧毒物质和强致癌物质，主要是引起肝癌。它不仅会污染花生，还有玉米、高粱、大米等也易被其污染。当这些食物引起霉变，则立即销毁，否则会对身体造成严重的损害。因为此毒素耐热，一般的烹调温度不能去除，还会停留在食物中。三、不认识的菌菇不能食。遇到未知名的菌菇不要食用，它们中可能就是毒蘑菇，含有毒菌，一般的潜伏期都很短，一旦食用会对胃肠产生刺激性作用，进而影响全身，会出现精神紊乱、呕心、呕吐等症状，严重者会身亡。四、苦味果仁不能随便吃。有时候对于一些核果类的种子，会敲开后吃其中的果仁，其实不能养成这样的习惯，因为有一些果仁，如苦杏仁，会含有毒成分氰苷，它会在酶或者酸的作用下释放出氢氰酸，这种物质有毒性，一般的潜伏期1到2小时，会有口内苦涩、心慌、意识丧失、昏迷等症状，最终会呼吸困难导致死亡。所以一定不能吃未经过加工过的各种苦味果仁，如苦杏仁。为了自己的健康着想，一定是选择新鲜的蔬菜水果，认识的菌菇类、原味不霉变的坚果食用。此外，食物种类要多样化，也可以避免发生食品中毒，降低风险，也能够营养均衡。各位朋友，你有过吃东西后食物中毒的经历吗？你吃的是什么食物呢？不妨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分享你的健康故事。